接下来我们要教的是面积跟体积。面积用长度算出来，体积有长度算出来。面积又是长度的平方，面积是长度的平方，体积又是长度的三次方，这个应该没有问题，小学就学过了。所以单位是公尺，面积就是平方公尺，平方公尺。单位是公分，面积就是平方公分。那如果是就是三次方，可能三次方，就常用单位看看就好。这个是一些生活用的单位，你也看看就好，你也不用背。如果考试会考，他会给你，所以你不用背。但是如果你愿意的话呢，就把这个哈，一平方是几平方公尺，平方或者几平方背一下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后不会买房子用。台湾啊，地震事务所登记你家有多大，是用 SI 单位，有多少平方公尺。可是，一般人在买房子买都不买，买几平买几平，所以你要对一下。不，地震事务所说你们家有100平方公尺，那是几平啊？到底几平啊？他说我这有50平，那是不是对的？我说对，啊，不是对，这个为了你的生活，你可以背一下啊。但是呢，考试是不用背的，考试会给你，会给你。但是让你去做换算，就单位的换算。规则的图形的面积有公式嘛？三角形怎么算？3/2。你这一高除以2。长方形怎么算？长乘以宽。圆形怎么算？平方嘛，就是规则就用规则去算，有公式算。那不规则呢？有两个方法，第一个叫方格法，第二个叫质量法。方格还是画格子，画格子。满满一格就一格，满满一格就一格，凡是不到一格的，通通算 0.5 格。啊，有一个看起来很大的，几乎占满的是算 0.5， 只占一点点的也当作是 0.5， OK， 不管多少，反正就是不到一格通通算 0.5， 那就数还有几格，啊，一格多大？啊，一格平方公分，一格平方公分算出来有 36.5 格，有 36.5 平方公分，那就想得到了，怎么样可以让它变小一点？格子化小一点，会比较准，对不对？但是格子画越小，就数到越夸大，就数越久。然后方格吧，质量法呢，现在几乎没有人问，应该没有人问这个，很简单。这里有个不规则图形，拿一张纸套上去，描好，剪下来，放在天平的这一边。另外呢，拿你那个同样的方格子，剪成一格一格有规则的，丢另外一边。看什么时候两边质量一样大，只要两边一样多，还是属于那个规则有放平的，不会知道，叫做质量，知道就可以了。现在基本上没有人玩这件事。体积又是从哪出来？三次方啊，有的时候要单，刚有个单位面积，就是我的长度叫做一个单位，面积叫做单位面积，体积叫做单位体积。啊，这个请注意。一公升1000毫升，1公升1000毫升。刚讲过毫是千分之一，还记得吗？毫是千分之一，还记得吗？所以一公升就是1000毫升。啊，注另外要注意，这几个都一样。1cc， 一毫升又叫做 1cc， 又叫做一公尺，又叫做一立方公分。理化考试很少人出 cc， 有出过很少，但是会碰见几公尺。会碰见几立方公分，会碰见几毫升，通通意思都一样，一毫升就是一 cc， 就是一立方公分，就是一公尺，都一样。下次不要再问我，老师一公尺是多大？一 cc 啊，公尺是几毫升？是几公升？这通都一样，通都一样。量一点就是用两种量，量一厘都是用两种去量，啊。两种怎么用？来，帅哥美女，来，你要跳回去。你起来。那个小硕，来，两桶怎么使用？
来，目光要如何？啊，目光要平视。我饶你坐下，后面徐永成，起来。目光要平视，平视哪里？对对对，目光要平视，平视哪里？啊，暗示你答案，要平视最高点，要平视最低点，要平视中间。很好，完全错。你果然学得很烂，你给我站好。他答对了。35。来，平视哪里？最高点错。好的，女生，11号。您是哪里？最低点错，全部坐下，全部坐下。老师的教育果然彻底失败，这样子也不会了。目光平视，意面凸起，平视最高点；意面凹下，平视最低点。你给我答最高点是错的，答对点还是错的，中间就更错了。讲义有写，回去重看。两桶使用是重点。规则的体积有公式嘛，对不对？立方体怎么算？球，你们好像没有学过球怎么算，对不对？3/4π/3次方，那个你没学过算，反正就是规则的就有公式可以用。那不规则的，我们常常会用投水法。这一题学测有考过，要用投水法的。要第一个，通常参考书只有写前半句要不溶于水，但是它应该还有后半句不和水作用，不和水作用。不过通常参考书只有写前半句，能够用投水法去量体积的，就用要不溶于水，而且不和水作用。好，就这样子。两桶的体积本来是50毫升。丢了螺丝下去之后变成54毫升，所以螺丝几毫升？4毫升，就这样，投水吧，简单。啊，还有一种是这种沙子，这里啊，也学测也考过。以前其实很少考沙子这种东西，但是自从学测考过之后，大家就爱考了，因为学测最伟大，它有考，大家就会。沙子有种不一样。因为沙子当中没有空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刚量的时候，你看到的那个不是沙子，不是连空气的，怎么办？装水。好，这里写一大堆字，哇，不用那么麻烦，不用那么麻烦。你呀、啊，你就在你的考卷旁边自己写国字，自己写国字。你第一次量是沙子，可是它事实上是沙子加空气。它是沙子加空气，啊，量出来呢是100毫升。然后你准备一个水，准备一个50毫升，然后再把它倒下去，倒到那个沙子里面，再去量一次。这时候水就把空气占掉，对不对？所以量到的就是什么？沙子加上谁？沙子加上水。发现它有那个110毫升，那请问你那沙几毫升？60嘛，就沙加水减水嘛，对不对？我还好，还问你空气有几毫升？40嘛，你们算是沙了60，就剩40，对不对？这样算就好。所以你我这上面写下来什么 V1 V2 啊，你看了半天看不懂没有关系，就照我这样做就好了，在旁边这样写下来。这个是谁加谁？那个谁加谁加谁？你一看就知道，你一看就会知道答案怎么算，懂吗 ？OK， 这样子弄沙子。那还有一种呢，更奇怪了，乒乓球会浮起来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啊，乒乓球会浮起来。刚才那三个人站起来。有你啊！你都站起来，或者讲话。乒乓球最好就是浮在上面，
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乒乓球多大？我怎么用投水把丢到水里面去可以量出来讲话？怎样？你基本上讲对了，可是你加了很多完全不必要的条件。坐下，两个人坐。乒乓球浮在上面，找一个已经知道的体积，比如铁块，找个铁块，比如说50毫升，把它绑下去，把它乒乓球拉下去，量出来70毫升，铁块50加起来是70，那乒乓球多少？20，不需要什么面积一样，那反正把压力就对了，把它拉下去就可以，拉就可以。后面这两种都不是一般标准的投水法，但是有可能考试会出现。有主跟你讲过那个沙子，这个学测有考过，学测大家都喜欢考。来，这个麻烦，可不可以量砂糖？如果你要量砂，第一个是可不可以？第一个问题是你可不可以量砂糖？第二个问题是如果你非要量，怎么办？两个人起来。两个人讲，来，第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，基本上能不能用投水把量砂糖体积？不行，请坐，不行，为什么不行？因为砂糖会溶于水。好，非逼着你用投水把量，怎么办？你坐下，你不用思考了。基本上不行，非必要离开就掉下去溶，哪来溶？溶到它不能够再溶，饱和之后就可以了。溶它不能再溶，饱和就可以了。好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有人有问题吧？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请写课堂练习。